小查克是南非武官卓茂奇养子，多年后曾来台与生母相认，这次再见侯友宜忍不住用手比划。 Yes, the last time I saw you, I was 10, and now I'm 26. You look the same because we're very important to you. 8天访美行，在这感人一幕画下句点。只是没见到众议院议长麦卡锡，也没飞到底特律见密西根州长魏美贵。侯友宜8天20号要和密西根州长见面，不过因为要参加旧金山的晚宴，因此侯阵营临时取消，希望双方改期。三立新闻独家掌握，当时双方还在瞧是不是要改21号见面，但州长魏美贵来台湾的事情就曝光。侯友宜不满州长11号到台湾没找他，自己赴美为何又要主动找州长？ 为此还跟党中央抱怨，选举的行程可能他们团队就自己会有不同的考量。如果真的是因为这样的原因而没有跟密西根州的州长见面的话，会蛮奇怪的，就是。 可能也不太大方。有些不实的谣言是无法转移。这一次侯友宜出访成功，国民党大团结的氛围跟气势的。而侯办则表示并无此事，强调只是因为行程太满，无法前往密西根州拜访。不过，另外还传出侯友宜本来在洛杉矶也要办一场乔宴，但是侨胞大多倾向支持绿营，难办成，才一起找到旧金山。这是西岸唯一一场募款乔宴，也成为侯友宜不得不出席理由。三立新闻陈正凯、钟在美国的采访报道。